等着打猎的这个要收回来啊，要党团协商啊。为了这个事情，我们国民党还有民进党时代力量八个原住民委员，难道我们政府还不能给我们原住民一个转型正义吗？我觉得对我们原住民转型正义的开始，应该是要先收回原住民的狩猎权。大家想想看，十多年来200多个猎人啊被司法判刑，很多都是超过6个月以上的。我觉得我们不谈大的，就从那个原住民的猎人的权益啊先这个要回来。很可惜，动保团体找了民进党，柯总召呢硬是把我们在委员会通过的这样的一个一读的一个法案，野生动物保育法的修正案，要拉下来党团协商。这个是有承认我们原住民吗？所以我今天是要谈啊，还有我们土地的正义。今天民进党要跟国民党讨回土地，讨回这个不当党产，但是有没有帮我们原住民来想想看？我们台大三地实验林在南投信义乡的有很多土地，有没有人在帮原住民讲话呢？没有啊。整个转型正义民进党的内容里面，我没有看到任何一个对原住民、对少数民族啊有一个正当的一个对待。对原住民来讲，转型正义不是只有猎人的，不是只有土地的，还包括这整个几千年来的历史啊，怎么样去赔偿啊，怎么样给原住民一个肯定啊，一个给他一个土地权，给他一个狩猎权啊。所以我想说，我们从小的事情看起，不要说这个转型正义只有两党的斗争，这个转型正义是希望能够带给我们台湾社会啊一个新的未来，就是一个不是以清算斗争，是一个和解包容。真相要调查清楚，但是要和解包容啊，不是斗争为目的的转型正义。所以我是希望啊，我们的公听会啊，不是只有5场啦，啊，应该要多办几场啊，多跟原住民、跟几个少数族群啊，要多对话，要多沟通啊。我也希望说，新的政府啊，这个蔡英文要上任，他要推动一个很好的，为台湾社会整个健全发展、族群和谐的一个新的转型正义，而不是只有留意两党的斗争。